一二垒上现在是有跑者。这个球中间方向又传出去，连续三支安打。跑者的是冲回本垒得分。国训开始在展现他们的安打功力了。今天李明杰的单场第二支单打，同时也是第二分的打点。对。这时候上来喊了一个暂停，所以球的位置稍微高了一点，对打者就有利。李明杰呢，在近三场比赛呢，一共是打了六支单打，已经打进了七个打点。嗯。